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事政做回来，我是蔡小君。在这个快节奏的社会当中，我们每天忙于生活还有工作，却忘了忽视到生命中很重要的课题，就是要活得很健康，活得有尊严，并且在生命中的每一个时刻都能够保持自主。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就带大家来关注这样的议题，如何在这一段生命的历程最后一天当中好好的说再见。为您邀请到三位来宾，要带大家来探讨我们的安宁缓和医疗、预立医疗、照护、諮商等重要的议题。首先为您介绍第一位，是我们基隆市卫生局局长张贤正。小君好，各位市民朋友大家好，我是基隆市卫生局张贤正。局长好。第二位呢，是我们长庚医院的医师吴宗翰。小俊好，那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基隆长庚医院吴宗翰医师。吴医师好。第三位是我们长庚医院的社工师吕佩文。小俊好，大家好，我是长庚医院的吕佩文社工师。佩文好。我觉得那个小君今天的开场非常的好，就是我们生命的每一刻都要活得很健康，很有尊严。这其实就是我们基隆市卫生局在跟整个基隆市政府一起工作中非常重要的。那大家如果了解我们今天虽然要讨论的是生命最后一刻如何能够一样有尊严，但是其实我们整个健康照护的工作是从出生一路一直到青壮年到老年到死亡的。所以我们从还没有生病的时候的预防保健，我们透过一些健康检查、社区筛检提早找出来，透过打疫苗预防疾病，然后透过不要吸烟，透过运动，然后能够促进健康。那当然如果我们已经有生病了，我们透过跟医疗院所合作，我们有一些医事管理，还有一些检验的工作，还有食品安全卫生的管理的工作，都希望市民朋友可以过得很健康。当我们有一些心理健康议题的时候，卫生局也有相关的工作在进行。我讲这么多是我有点担心说我们的市民朋友以为我们卫生局每一天在讨论的都只有我在生命中最后一刻怎么活得健康有尊严，不是，我们每一刻都活得很健康，一直到最后一刻都还是。那当然因为我们过去大家都很习惯在生病的时候要治疗疾病，但是我们确实没有人可以长生不死，然后所以我们还是会面对最后一刻的时候。所以到我生病的时候，我还是尽量的治疗，尽量能够健康的多活几年，然后不管多活多久，我都还是希望能够活得很好。那个是我们也是卫生局关注的主题之一。是，就是我们要热活自主，而且要有尊严。所以我们要请教三位来宾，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在日常生活中来实践人生的意义。好，就像刚还没有开始节目的时候跟小君聊的，因为小君知道我过去的工作虽然是在其他的县市，但是有十几年的时间，我有很多的机会到很多阿公阿嬷的家里面去看阿公阿嬷，然后那时候做很多居家医疗的工作。那我在那十几年的时间，我在离职的时候做了一个统计资料，都跟我一些比较熟的朋友分享。那十年在我手上离开的往生的阿公阿嬷有超过1000位。那这1000位阿公阿嬷，我的工作就是在他没有那么方便出门的时候，可能是慢性病，可能是失能没有办法出门，我就去他家看他，看看他，评估开药。那可能有的看了几年，有的看了几个月，然后他会离开。那在这个照顾的过程中，把药物调整好，能够把血压血糖控制还适当，可以不要那么多的不舒服，不要痛，这个在基本的工作都会做好。那之后我的工作就是陪阿公阿嬷聊天，很多阿公阿嬷跟我们讲了很多他生命中的故事。生命中的故事永远都不会是只有幸福美满快乐，都有非常多的年轻的时候辛苦的过程，但是怎么走过辛苦的过程，看到他现在的子女孙子一样有很多的困难跟挑战，但是他知道他们这些子女孙子有学会这个家族里面某一些精神，然后他们可以把自己的角色扮演好，可以跟别人互动好，可以过得很有意义。那这些东西，然后他们可以照着自己想要的方式去过生活。还没有生病的子女孙子是，已经生病了，不管剩下几个月多久的时间的阿公阿嬷也是，他们就是
照着他们要的样子，那所以我都说这千位的阿公阿妈教了我非常多的故事，就像刚才小军讲的，他就是一个自主的一个尊严的，不管时间多长，我就是要把我的生命过得很好，就算我没那么方便，我还是要过得很好，乐活的感觉，这样是，这就是乐活。因为每一个阶段都有每一个阶段的挑战，但如何让自己最适合这一个阶段，那真的就是乐活了。我们要请教医生。嗯，我很谢谢小军哦。那我想就是很谢谢居然刚刚的开场啊。那其实因为我身为是在同时横跨了一个癌症治疗跟安宁疗护两大领域的医师，所以说我在想，就是说在我们在人的到不管在什么原因到生命的就迈向那个老年期的时候，其实那个乐活、自主、尊严都是非常重要的。比方说来讲说，你在接受，常常他们问我为什么我要接受癌症治疗，为什么要为了癌症治疗而接受延长我的生命，那其实最重要就是说让你的生命中有意义的事情能够继续的做，或是完成你生命中最重要的，你觉得最重要有意义的事情，那这个其实就是乐活。那我们在治疗在任何的状况，不管是什么样，不管是说像我身为一个癌症医师在做肿瘤科的治疗，或是我当我是一个安宁缓和医师在照顾病人的时候，其实我们希望是说让他能够照着他想要活的方式，想要生活的方式能够尽量到最后一刻，那这就是我们的自主。那我们最重要的医生其实在这个状况下最重要的角色已经不是在告诉你或告诉病人或告诉教授你一定得做什么事情，因为常常像在很多的治疗，它很多的现代医疗虽然就发达，但是现代医疗当中有造成说有什么样的治疗都会有好处跟坏处，所以每个人想要的东西不一样。举例方说，有的人他到了就算说到第四期的肺癌，他有很大的心愿，他想要做，他想要看着家属，哦，他的女儿长大成人，想要看着他的儿子结婚，那他愿意去接受这些治疗，这些抗癌治疗。就算说他是在第四期，他也许他只是延长一点点的生命，那到后面他没有办法做治疗的时候，他接受的缓和照顾，让他能够很舒服的状况下能够出席这些儿女的婚礼，那这样我的治疗就算作有意义，那就是维持住他的尊严。为什么？让他有意义的可以做到任何他做的事情，哦，让他充满的像一个像尽量像以前的他一样。虽然说我不能说我一定能够让他像以前的他，但是我们能让他尽量像以前的他一样做每件他想做的事，那这就是尊严。那换句话来讲，如果说像我也有遇过我一个八十几岁的阿公，他得到了肺癌，他同样也是肺腺癌，一模一样的疾病，他说他不要治疗，那我说为什么？他说其实我很想念我的太太，她已经过世了五年，我没有一天不想念她，我很想跟她在一起。那这个时候他说我得到这个病对我来讲是终于，对我来讲对你们来讲是很难过，对我来讲是一个喜讯。为什么？我可以赶快离开这个人间，我可以去跟她团聚。那这个时候对我们来讲的话，我们在给她抗癌治疗其实只是在增加她的痛苦，我们增加的不是他肉体的痛苦，是增加的是他心里那个煎熬感。那这个状况之下的话，我会跟他讲说，跟家属谈论，或者说好，那我们就是好好的照顾他的症状，用所谓的缓和医疗，我不控制你，我没办法控制你的肿瘤的恶化，但是我可以好好控制你的症状，让你尽量的舒服到最后一刻。所以说这样的治疗，我想依照每个人的心愿而达成他最后的心愿的话，那让每个人像他原来他想要走的样子走到最后，那这就是一个尊严。那所以说我想做理想的乐活啊，说自主啊，尊严啊，这就是说我们不管到从一开始我们很牵强体壮的时候，或是到我们后面生命到最后阶段的时候，都能够觉得到说有意义而且有效的，不管是的治疗，不管是医治我们的身体，我们的心理，甚至对我们任何心灵上的支持啊，让我们能够在尊严有尊严而且在很祥和的状况下完成我们的人生，那这就是一个乐活，一个自主，一个尊严的医疗。是真的，这样听完真的很感动，就是每个人的状况不同，但是乐活的理念是一样的，就是看你的目标跟设定。我们要请教我们的佩文。你好，健康乐活其实是很重要的，我不觉得不管是活到几岁，这个生活品质都很重要。怎么样去决定你要的生活，你要的是什么样的健康，怎样的饮食，包括你对医疗你的决定是什么，你到底是要选择积极性，还是你要放弃，还是说哦我就这样子，甚至于对于自己的身后事我要做什么样的安排，都可以由我们自己来做决定，我觉得这才是重要的。
那因为我现在是安宁病房的社工，其实我觉得最美的事情是这个病人是在家人的陪伴下，然后慢慢的说跟彼此说再见。其实我们这辈子真的很长，有很多的爱恨情仇，那在这样爱恨情仇的里面，怎么样在最后能够我们所谓的四道人生，就是说如何去有一些纠葛，如何去道歉，如何去道谢，甚至于如何去道爱。虽然我们台湾人对爱很难讲，很难启齿，但是在最后这一刻也要好好的去道爱，还有去好好的去道别。这就是我们所说的生死两相安。甚至于有时候像吴医师他在病房里面，他在陪伴病人的过程里面，这个病人是默默的好像睡着的这样子离开，这个对家属而言是一个很大的安慰，甚至于事后他们都会来谢谢这些医护团队的一些协助跟帮忙。好，我觉得这才是一个完美的人生。对，真的完美的人生就是这样，可以好好的说再见这一件事情。那当然面对有市民朋友就会说，对对，长期的疾病或者是末期的状况时，我们要请教局长要怎么样来制定一个兼顾身心灵的健康计划呢？好，谢谢哦，这个题目还蛮重要的，因为我们今天会花非常多的时间讨论生命最后一段路。那我们最后可能就会以为说，我今天看完这一个小时的节目，然后签一个文件，我就会完全没有受苦的，然后在我想要离开的那一天就刚好离开这样。但是实际上我们生命就是很长的一段，不管我走几年，所以其实还是要让自己尽量维持在健康的状态，然后在健康的状态做好准备。我刚才讲我们卫生局有非常多的跟医疗院所一起合作努力的工作，刚才那个吴医师有讲哦，现在很多的癌症其实是可以做适当的治疗，那有的可以治疗几个月，有的可以治疗几年，甚至有一些癌症现在是可以治好的，就是我身上没有被找到癌细胞，然后我最后走掉的时候搞不好还是因为别的老化的疾病而走掉，而不是癌症而走掉。所以医疗是进步的，所以我们应该要在疾病的早期去做好这些健康检查。所以我们在做合家欢的社区的筛检，或医院帮我们做的癌症的筛检，或是我们慢性病的代谢症候群的筛检，这些都还是非常的重要。早一点把它找出来，我就可以在可以治疗的状况下把它治疗好，或至少是控制好。那这个健康的部分是怎样要做准备的？那心理健康的时候也是，如果我有一些心理的，不管是焦虑、忧郁，或是有一些觉得无望感，这些我们也都有很多心理健康的方法去发现跟去帮忙，这个部分都可以在卫生局的相关的资源或医疗院所的资源找到帮助。那当然我们今天的主题，我们要在生命的最后一段，不管我得到这个病之后会再活几个月或甚至几年，但是我每一刻都要活得很好，也是要做准备的，早一点去知道，然后去做一些相关的讨论安排。那不管是在疾病本身的，例如癌症针对癌症的治疗，或者是在一些其他的老化相关的疾病的治疗，或者是针对不舒服本身的，我虽然疾病已经控制，但是没有办法治好，但是我希望不要那么痛，那这个时候我用什么样的方式让自己不要不舒服，我不管要再活三年活三天，你不要让我这么的痛，那我再活三年活三天，我才可以好好的过这三年或这三天这样。所以这些也是要做准备的。那所以健康的时候有相关健康的准备，提早发现，那有早晚会面对的末期，也在还健康的时候，还不知道不舒服的时候，就先做好相关的准备这样。对，哎，对，的确，像现在迈入高龄化的社会，许多人对周末这一件事情或许有一些想法，不过还是很多人不是很清楚这细节，所以我们想要请教吴医师的团队，什么是安宁缓和医疗，什么又是预立医疗照护咨商？谢谢主持人。那就像局长所说的，其实最重要的是维持健康。那我们维持健康，那最希望的目标是希望说每个人都可以迈向一个健康的老化。那当然就有些时候的话，有些状况的话，可是在迈向老化的过程，光迈向老化的过程就不可避免的有，你身体总是会有个弱点嘛。那你可能是哪个器官先退化，你也可能是肾脏先退化，你可能心脏先退化，那也有可能是得到，所以说就是像心脏的疾病啊，肾脏的疾病，甚至有的人是
其他肝脏的这个退化啊，那这些等等的退化的疾病，那到这后面的话，他的人总是我们必须承认，就是说车子就像一台车一样，开了几十年哦，总有一天他的毛病会越多，慢慢就不能够去停掉。所以说到后面的话，在现行的医疗当中的治疗方法，慢慢的它的效果越来越不好的时候的话，那这时候就是要慢慢的要把我们所谓的缓和医疗把它带入。那这个所谓的缓和医疗是做什么？缓和医疗的目的是用各种的方法，包括了药物的方法，包括护理的方法，包括一些在家照顾的技巧等等的方法。那它的目标不是说是去像一般常规用药拼命用药，就想说去治疗你的疾病，而是说希望带你，就不是治疗你的病，而是说希望你的病带来的痛苦能够降到最低啊。例如说，不管就算说老化也好啊，就算说我们举个例子，就算说你是无疾而终，就真正健康的老化，在老化到离开这个人间的过程当中，随着你的肌肉的减少，随着你的身体的虚弱之后，会有各种不一样的不舒服，例如酸痛哦，例如说你的食欲减低。例如说你的那个意识昏迷，这些状况来讲的话，有时候如果不经过适当的医疗处理来讲的话，在这个老化到无疾而终的过程中，其实还是有些人会感觉到不舒服。所以说这样更何况是其他慢性病，它到慢慢的恶化到年到终了的过程中，到生命最后一刻的过程中，它都会有各式各样的一些后遗症，一些副作用会出来。我们治不好你的慢性病，也许控制不住了，但是我们可以去控制住那些症状。那这个缓和医疗就是这些技巧，我们会有各个团队，包括除了医师、护理师，那还有甚至像包括像社工师配文，那或者甚至像其他各式各样的心理的各式各样的人员来辅助家属，还有辅助病人，让他能够把这个最后这段时间能够开开心心的度过，就是所谓的尊严自主乐活的人生，能够让他度过，这就是所谓的缓和医疗。那所谓的预立医疗照顾諮商的话，就是说这个就牵扯到我们人的自主，就是说我们到人生到最后一刻最后面的话，如果你慢慢的呼吸不行的，你的血压不够的，你的肾脏功能不好的，那你吃不下了，你希望我们怎么样去对待？因为现在医疗真的是非常的发达，如果真的是我们常常讲在医疗上面，我们身为一个医师，我们常常讲说，如果真的做不行，有吃全餐啊。什么叫吃全餐？你就插呼吸管，接着呼吸器，然后接着鼻胃管，那灌牛奶，那你接着尿管一尿。那如果真的没有尿，我们把你送去洗肾，那最后面再加入病房。那这个当然，有的人觉得这样子的生有奋斗过才是有人生有意义，我们都尊重。但是是不是每个人都觉得这样是有意义？哦，很多人觉得这样是没有意义。那可是这样的状况之下，他想说他希望不要这样做，但是常常我们面临到这种状况要做这个抉择的时候，也许我们已经意识不清了，也许我们病得很重，已经没力气表达了。那你丢给家，当然常常有很多的人就说没关系，我丢给家属，丢给儿女做。但是如果儿女们割舍不下呢？儿女们割舍不下，他可能还对你很难接受说你要善终的这个状况下，那也许他就会去选择你可能你不想要的东西。那何不我们自己做决定，告诉儿女告诉我们的亲朋好友说我想要做什么。那这就是所谓预立医疗照顾咨询这个服务现在已经开始在进行，这个服务在提供的它就提供让大家能够先去思考一下。我们会告诉大家五个临床最严重的条件状况之下，告诉你这些状况之下你会有什么这样的状况，那你可以做什么样的选择，那让你可以去做未来，然后写下那个预立医疗的决定书，让你告诉清清楚楚的告诉你的家人，告诉你的亲朋说，我希望我的未来的人生到最后一站的之前，我都希望我能够怎么做，让你能够达到充分的所谓的自主，跟充分完全顾全你的尊严。这就是预立医疗照顾諮商要做的事。是，那我想请教佩文，是不是也对这两个怎么样跟临终的病人做解释？通常我倒不一定是临终就是说其实我蛮希望大家在健康的时候能够去做这样的预立医疗决定。那因为我们常常，我最讨厌他们病房常常就是召会社工，他们召会社工最大的一个是没有家属，然后这个病人已经状况不好的到末期，然后他请我们社工去找家属出来签，
可是有蛮多基本上没有家属，当然有一些家庭面的事情，好，可能就是积藏了非常非常多年的恨，好，然后他们也不愿意出来处理。然后我们甚至跟他讲，你只要出来签，然后其他的包含后事什么都我们来社工来想办法，好，因为我们真的不希望这个病人继续再受苦。这病人也许之前过了很多很多很不堪的生活，或者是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不知道。因为来到医院，我们医院就是医疗，我们就是要去协助救治。对，我们不会说在哦去追究他过去的人生啊，过去的什么事情啊。我觉得这不是我们的重点。可是，在他们就会会我们说赶快，不要再让这个病人再受苦。那我们就是联络家属。我们最近还遇到一床家属，到现在还不愿意出来处理，对，常常。那我们会蛮期待，就是说，如果这一个我们这个民众好了，我们在健康的状况底下，我们先签所谓的预立安宁缓和医院书，这是一个健康人就可以签的。好，那到我真的到了末期，当我到了重症的时候，当我意识昏迷，我到了一个这样一个不可逆的治疗的方式的时候，那么我们就可以拿出来。跟医师讨论说啊，我当年我曾经签的这一个，我希望能够让我不要受苦，可以走安宁缓和，这个就是一个我们说的，那这个是免费的。好，那刚刚那个吴医师有讲到所谓的预立医疗照护諮商，目前是因为2019年我们病人自主权利法，就是我们之前我们玉馨处长，哎，对他所提出来的就是说，哦，他会希望在整个这个病人自主不要只限于安宁或者是重症的病人，他可以扩大到，比方说重度昏迷，像有一些可能重大创伤发生车祸，那我今天昏在那边昏了非常多非常久，那时候就会开始去思考，我到底救还是不救？那个奇迹真的是永远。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实现，虽然家人都一直在祈祷，是是是是是。然后另外一种是所谓的植物人，还有我们现在比较关心的失智症，就是到重度失智症的病人。另外有一个最后一项，就是目前医疗没有办法去解决的一些痛苦的疾病，比方说像渐冻人，像泡泡龙，有一些是属于这种比较，我现在其实我也觉得蛮受苦的。在这个受苦的过程里面，如果可以一个法，在我真的发生的时候可以启动，好啊。当然，现在目前这个预立医疗照护諮商，因为它是透过一个门诊，好，那毕竟它跟末期疾病不一样，因为末期就是我们刚刚说的预立安宁缓和意愿书，毕竟我在短期会过世嘛，那我不急救当然是被大家所认同。可是如果这些一个植物人，王小明都几年，四十几年。对不对？如果今天获得台湾这么好的医疗环境，他可以活这么久，那我们今天运用这样的一个状况要让他离开，其实有一些未到人士可能会觉得舍不得，或者是有一些条件的那个，所以我觉得之前有一些医疗前辈也真的很不容易把这样的一个法创立出来。好，那当然我们就需要透过一个很好的諮商过程，那在諮商过程里面他就必须要有两个见证人，那这两个见证人其中有一位是要二亲等，不要讲二亲等很容易找，还真的还蛮难找。有一些人他可能舍不得，有一些人可能关系没那么好，甚至于说我们之前到仁爱之家去，那有一些像有一些机构的主管还不一定愿意为他签，即使这个老人家住我机构这么多年，他会觉得万一冒出一个家属出来怎么办？好，那当然这些东西我们透过跟长官那边讨论或怎样，可以另外一种方式去做解套。那但是这毕竟需要费用，好啊，当然需要费用的时候，大家就会稍微我还没到那个程度，但是我们还是极力在去做这样的一个宣导，这样子是了解。所以很多民众其实对这个安宁疗护的理念是深感认同，对于善终的观念还有态度也都是越来越明确。但是到底要如何能够安心的说再见，似乎还没有一个遵循的方向。安宁缓和医疗到底是什么样的样态？民众应该用什么样的心态来看待这一件事情？我们要请教局长。好，
谢谢哦，刚才我们的吴医师跟我们的佩文社公司都跟我们讲了很多他们在医院照顾病人或是在养护机构照顾病人的经验哦。那确实看到很多，刚才好像都在讨论疾病，但是其实很快就讨论到面对决定的时候，然后病人自己想要的是什么，然后家人想要的是什么，或者是反过来说是病人不想要的是什么，或是家属不敢决定的是什么，所以这些是刚才很重要的题目。那刚才我们其实讨论了两大块的主题，一个是安宁缓和医疗，这刚才讲的就是我就是末期，我就是再怎么插管装机器可能也撑不了几个月，所以就是末期，那我不要安宁缓和医疗，我不要这些卫生医疗，不要这些插管子插机器，那就算我要了，其实我是末期，我还是会走掉。那这个是，那所以这个部分大家比较没有疑虑，所以就是我只要想清楚然后把它写下来，当然最好还是要让家人知道真的遇到的时候，我最后那一小段时间不要额外多增加痛苦，这个是安宁缓和医疗。那刚后半段讨论比较多的那个预立医疗照护諮商去做一个预立医疗决定，刚才举例的例如我如果是醒不过来的昏迷，或者是植物人永久的植物人，我可能躺在那边十几年，我做这个决定要或不要这些继续放这些卫生医疗或这些人工营养流体喂养，其实确实是会影响到那个我不要的存活的时间的长度，所以目前国家的法律对这一块是比较严谨的，他会希望我们在意识还清楚的时候好好的讨论过，因为也许有的人觉得他昏迷植物人，我就算躺了一年半年都还不会醒过来，那我还是希望再继续下去，也有的人希望如果我已经试了半年，不可以都不试哦，就是法律还是要你要经过不同的疾病，有的三个月有的六个月真的不会醒的才会去判断说你是不会醒过来的昏迷或者是不会好的植物人这样，那那个时候我原本已经用上去的这些管子，因为可能当初是一个忽然的车祸或一个忽然的心脏或脑袋的状况我忽然倒下来，这时候我已经试了三个月或半年了，那我不要继续下去，那时候已经不会说话了。那法律在这种状况，因为他管子继续喂其实是可以，有些人是可以很多年的，尤其是如果是更年轻的状态，那这种就很难说我现在不要管他也不要做决定，就是我以后遇到了家人再帮我做决定，那法律上面跟感情上面也都不允许，然后很多人会跟我们讲说其实叫我的儿子女儿尤其是什么我最爱我的孙子叫他帮我做这个决定，其实我也很舍不得这样子，所以这个我们就是今天讨论的安宁缓和医疗条例更进阶的，就是那个预立医疗照护諮商做预立医疗决定，像这种昏迷啊植物人啊或是很严重的失智的也认不得人也自己不会吃人家用汤匙喂我我也不会吞了，这个时候我要不要再靠管子再一段时间，那我把这一段铺成这么长，其实另外想要讲的就是刚小军问的题目，我的观念跟态度到底是什么。其实我刚刚讲很多长辈教我的那个观念，他其实他就不是放弃了，他也不是一个没办法了，他其实就是我想要掌握这件事情我不要，那那个前面的那种末期一定会死掉的跟后面这个已经试一段时间不会醒过来都是医疗上面判断，连医生都说这个病不会好是末期，医生都说这个状态经过三个月半年不会再醒过来，所以我这时候选择不要，我不是一个消极的放，我是一个积极的做我自己的决定，那就回到刚才我们一开始讨论的那个自主，那个自主就是我去决定，我先决定啊，我以后没办法做决定的时候，我现在先决定当我面对那样状态的时候我要怎么样，虽然是一个很积极很自主的，然后不是一个消极放弃的，是真的。那我们要请教吴医师对这件事看法。我先来介绍一下那个大概回应一下局长的想法，就是说的说法，就是说，所以预立照顾諮商，它其实它不是说，我就是很无奈要放弃什么事，而是说，我国家给你一个机会去掌握到你到最后一刻去当你的生命的主人，你去决定你自己的做的事情。所以说，就是说，他主要就是想说，我未来其实特别说在签署的时候是一般民众，就是说你并不是得到什么末期疾病不治之症的时候你要想，而是我们先去思考我未来如果遇到重大伤病一段时间或者是我陷入昏迷之后我希望怎么样再继续过我接下来的人生，这是最重要的东西。那我在做决定的时候另外一个是说他们如果你担心的话，我的亲爱的家人在我做没办法做决定他会不会照你的意愿去做，这个问题大家都说应该会嘛，没错嘛，应该会，但
可是台湾其实很有趣哈，我举个两个例子。第一个例子是吧，就是一个妈妈失去意识送到加护病房里面去，结果呢失去意识之后，结果加护病房第三天呢打电话来找我，然后叫我去看照会，他说末期疾病，然后我就说，然后走进去说怎么会啊，才第三天怎么会跟我讲末期疾病，他就说吴医师来看电脑断层，看脑部，那个妈妈脑部整个都烂掉了，中风之后脑部整个都烂掉，所以他只有一个亲生儿子，耳提面命跟他儿子讲说，在这个状况之下不要救我，让我走，我不想要这样活下来。所以他儿子已经要签了，结果呢他的妈他的舅舅啦阿姨啦姑姑啦全部来了，哎来了，然后听到他儿子做这个决定，第一句话就是不孝，哎不好，那人不好，那就不好哎，你妈啊，你一个人甲你饲大汉四十岁，啊你即马四十岁，啊你妈啊你才第一届判白，你要讲叫伊走就走。所以他那时候那个儿子其实很痛苦，他很痛苦，他在很多的会谈中他跟我讲过，是说吴医师我很想签，但是你要原谅我，我现在签不下去，我很想放照我妈医院放他走，他放不下去，所以他过了一个月之后终于说服了长辈之后，他才让他妈妈才有办法让他妈妈尊严善终，把那些管子撤出，在加护病房很快就过世。那另外一个例子是一个女儿，那也是一样的状况，结果没有想到呢，他很快就签完了，就结束了这一切，然后他就达成他父母的心愿。就我们问说你怎么有办法，他说很简单啊，吴医师，我跟我爸妈的家族都很多啊，不往来了啦。所以就有时候就是说，你说他，我知道父儿女们亲友们一定很想帮你做决定，但是你要知道有时候真的有点困难，他们遇到那个听到很多的压力，有些压力来自于各式各样的压力，甚至来自于亲族的压力都有可能，所以说这个就是说为什么我们要去想这些事情。那另外一个是你需不需要你接受到最后一刻接受到呼吸器叶克蒙或其他维持生命的治疗，这些维持生命的治疗不是说都没有用，但是有时候它会有它的局限性，就有局限性。例如说我们常常遇到的问题点是最难过的问题点是看到孩子然后他接了叶克蒙之后，结果呢我们也以前有听过一些案例分析，说案例分享说就那孩子人命救回来了，结果呢他要等换心，那可是他的手脚开始一只一只黑掉，结果我们就要告诉，照道理讲照常理来讲，我们医疗上为了救他应该要把一只一只的脚都一只一只的手跟脚都剁掉，那如果可是这个是还年轻嘛，那我们就尽力去救。那好，那我们到生命到终点的时候，你为了延长生命，你希望一定会有一些延长生命医疗一定会带来一些副作用，那值不值得大家去思考，好，或者是说你希望顺其自然呢，还是说你就是站到最后一刻，所以这那你希望吗？那这些东西说老实话，我这边在这边讲的时候不是说这是是你一定要选修成我的理念，是就是对，不是就不对，但是可以给大家去思考一下，说你有没有这种想法，你有没有想要做不一样的选择，这个说这是一个选择题。所以说这些的东西在所谓的病人自主法，所以伊利安宁照顾諮商里面，它是要给大家可以去做一个选择。所以说如果你们希望去谈论这些事情的时候，就是要请两位亲友，其中一位的话要是你的，很简单，各位长阿伯阿嬷们，就是要找你的子女或者是找你的兄弟姐妹，其中一位是你的子女，另外一位是你的亲朋好友邻居都可以，那请他来呢到我们各个医院相关有在开设所谓预立医疗照顾諮商的医院，那像包括像基隆，就包括像我们基隆长庚就有，那这个是就可以打电话到他的服务电话去，然后跟他去做相关的预约。那到时候在这个门诊当中的话，就是说我们要讨论一下在特定临床条件，这个特定临床条件通常就像局长刚刚所讲的，就是五个大的临床条件，通常这是表示是在所谓疾病已经到很晚期的状况之下，它不是一个很急性的疾病，例如说不是说你溺水了然后你签了这个预立医疗照顾諮商我就不救你了，这个不意外，不好意思，那是急重症，它指的是说到一些疾病到后面已经在现行医疗已经没有什么好方法可以治疗的时候，那你要讨论说，那这时候我们真的现在医疗可能只在延续你的生命，并不会好北美后，但是会延续你的生命的时候，你希望我们去做所谓维持生命治疗，就是像我刚刚讲的，像接人工呼吸器啦，然后洗肾啊，然后装叶克蒙啦，吃全餐啊，
还是说你要放鼻胃管？像我们像中风，现在大家中风，大概我想大家都有那个体验啊，甚至亲友们就是这个遭遇。那中风之后他就不能动，然后就放着鼻胃管，他躺在那里，然后就这样灌食。你需不需望这样做？哦，是说你需不需要做这样做？当然，那五大临床条件并不是说，哎，你知道一发生中风了，昏迷不醒了，那就马上就签了这个，就马上就得把那个鼻胃管拔掉。因为有些人也许过了，有就在我们临床见三个月、六个月后，他会苏醒，他会变好。所以说，那五大临床里面包括像局长刚刚就跟我们介绍的，就植物人啊，不可逆的植物人、啊、永久性的昏迷啊，这些的都指的都是要经过治疗之后三到六个月之后确定他就是不会更好了，那这个才会这样选择。所以那些的临床五个临床条件通常都是指的都是到现在医疗上疾病的治疗已经到了一个瓶颈的时候，那让你去做出选择，好，就去选择你想要做的东西。那在我们跟您讨论完之后的话，会请您签所谓的预立医疗决定书。那这个预立医疗决定书的话，您那时候带来两位，包括其中一位二等亲内的亲友，那好亲朋好友，他们就要让你做见证人。那他会在每个医疗决定书里面，在五个临床条件当中，他会问你说，你要不要做维持生命的治疗？那你要不要做接受那个放鼻胃管？灌食，甚至打那个肠子打个洞灌食，还是说你需不需要长期接受点滴注射维持你的生命，叫营养针？那在这个每个条件之下，那他都会问你说，你希望这个五个临床条件成立的时候，你想要做吗？还是你想做一段时间再试试看？还是说你就交给你的医疗委任代理，也就是说你可以当场指定一个医疗委任代理的，以后就是他帮你做决定，或者说我全部都要做？哦，那这个，那至于说你要做一段时间，那个勾选都是由你自己去决定。那我们在諮商的时候，諮商的医师是护理师或者像配文师公司是可以跟你讨论，是说每一个你做的决定会带来给你的好处跟坏处、优点跟缺点。好，哦，这就是我们在做諮商的时候要做的，这就是我们所谓的预立照顾諮商。好，哦，那跟大家做报告的。那另外一个是说，在你接受了预立医疗照顾上，假设说你后来决定的就是我不要做这些维持生命治疗，或者我不要在那边放鼻胃管那些，那你要做的是什么呢？那基本上就是所谓的安宁缓和照顾。那安宁缓和照顾就像我刚刚所讲的，就是说让你能够到尽量的在症状舒适到最后一刻的一个照顾。哦，那这是最，那所以说这个安宁长的照顾的状况是，其实并不是大家想的说啊，病不好，我就安尼多一些，哎呦，你都搞凊彩冲冲的，然后就这样子，不是的。那其实是一个非常积极的照顾。我们积极的东西不是在积极在你的病，哦，你的病也许不会好，但是你的症状我们可以努力帮你克服它。所以今天安宁缓和照顾其实就像局长所讲，它不是一个消极的治疗，是一个非常非常积极的治疗。那甚至有很多的人呢，在我们安宁病房，让局长这也跟我们很多指导过很多安宁的照顾技巧。那我们也了解到，我们的实际体验也发现说，在很多的病人呢，他在接受安宁照顾之后，他的不但是症状更减少，他还活得更好啊，甚至还，哎，他反而上来的时候，很多来病房的时候，像我有一个病人，他来病房的时候，本来大肠癌疼痛难忍，已经快要走掉了，结果没想到我们好好的照顾他的疼痛，好好照顾他。肚子上面因为大肠癌造成的伤口之后，哎，他反而渐渐有起色。那最后面呢，他反而后来选择是在家中，后来他在家里面就开开心心的待了半年，在一个，然后后来在一个夏天过世，在一个夏天，他在有一天早上就突然间血压掉下来之后，那他后来他就，那我们有跟家属沟通过，所以说家属对这样的状况也非常的了解。因为我们在安宁照顾的过程中，我们不是只有照顾病人，我们还会告诉家属要怎么照顾病人，我们还会告诉家属说怎么样去面对病人接下来会面对的每一个状况。所以他的女儿就跟我们讲，他很悲伤，但是他不会很惊慌。是，我很悲伤，但是我不惊慌，我知道，因为你们已经一直跟我们讲过这个什么时候，就是这个就是这个时间要到了，我妈妈只是想要离开我们这个人间而已，没有什么。所以她反而是很平静的，虽然很哀伤，但是很平静的去，不惊慌去把所有的事情准备好，那最后面完全达成了她妈妈的理想，就是在家里面。是哦，让她妈妈在她的家里面
到最后一刻都在家里，这就是安宁照顾。所以我觉得大家不用太惊慌，也不用太害怕安宁疗护。安宁疗护不是就是把你丢在那里不管，其实是说老实，就像局长常跟我们讲，安宁疗护是更管你，就在你安宁疗护，连家人都要照顾。对对，连家人我们都要管，就是讲家局长常常讲的全人全队全家，全程五全的照顾，全的照顾。这就是安宁疗护我们希望能够做到，让每个人能够很平静的我们叫做生死两相安，就是让他能够他的家属能够很安详，能够很满很安心，然后让病人能够很安详，这就是安宁照顾。是，那我想请教佩文，是不是有很多感人的故事在你这样照顾的过程当中？其实是蛮多的哦，其实像比方说我们安宁病房其实社工就有一个任务，就是心愿的完成。然后在我们病房里面，其实我们办过很多场的婚礼，非常多的婚礼，包含就是可能男女朋友在一起很多年，三十几年了，每次要谈结婚就遇到事情就是结不了婚。然后那时候还好，就是包含我们就是了解以后，然后刚好他是一个天主教徒，我们就请神父来证婚。那因为他的经济状况也没有很好，然后我们就很简单，因为我们病房有我们所谓的安宁志工，然后我们就说回家看家里面有什么什么点心饼干什么什么，我们就拿过来。然后他们很多的教友大家就一起来促成，甚至我们现在病房里面我们都有白纱，有领带，有很多的小蜡烛，也就是说我们会希望在这个过程里面是弄得很温馨的，让那我觉得真的是人助天助，真的是大家都会在那个地方很努力，就觉得很美。甚至于我有一个就是我们告那个字稿里面有写一个大哥，他真的是很可爱，他就是他过去他可能就是一个公司的老板，然后他最爱的就是他的前妻，然后他也一直跟我讲，其实我们病房的不管是社工或者是我们的志工，我们真的没有特别做什么事情，我们就是很默默去听他讲他过去的一些事情，然后他就跟我讲他喜欢比方说他喜欢什么事情，他喜欢开跑车啊，他喜欢做什么什么事情，然后他就跟我讲说他觉得他这辈子最对不起就是他老婆，就是他前妻。那很有趣的是他在临终前大概两周跟他前妻结婚再婚，很有趣，他就说他最爱的还是那一个，然后他无论如何他就是要跟他在一起这样子，然后他想要请众亲朋好友来一起来，好，然后他决定要开一个 party 在医院里面啊。其实我们都知道状况就没有很好，可是他就是觉得说他希望能够促成。那当然我们套句比较那个，就是我们会把他认为他是另外一种生前告别式，他想要请众亲朋好友来陪伴，然后去在这个地方说说话，然后每个人就是他就利用我们的教育厅，然后他的儿子就把整个我们教育厅就是规划得很，就是弄得很漂亮，现在我们教育厅还保留着，就弄得很漂亮，然后他就在那边现场，然后其实那时候真的举办那一天大家嘻嘻哈哈，其实那个病人已经是不省人事了，他就是躺在那个地方默默啊，所有人就是在他旁边去跟他讲话，去跟他说一说他这辈子怎样怎样怎样。好，然后之后隔天这个病人就过世了。其实他们家属还蛮感谢我们医院愿意提供这样的服务给他们。好，那之后其实当然有，我待会说有点感伤，是我们有两个安宁志工之后也就是在我们病房过世了，之后他们也是走所谓的生前告别式。他们之所以会这样子想，是说真的告别式那一天病人是不在的，可是我希望在我的有生之年我可以听到我的亲朋好友来跟我道别，然后听听他们来跟我说想要说的事情。对呀，我真的好感人，我难想象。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很棒的事情，可是当然有一些家人是不舍的，像我们有个志工妈妈的先生，他当天他就是他跟我讲我受不了那个场面，我不要在那个地方。好，他当然我们会尊重他的决定，可是对于这一个志工来讲，他会觉得他很满足，我在长庚，我们那个志工在长庚待了20年，
他从一般的服务台志工一直做到安宁病房的志工，然后之后罹癌，然后在整个过程里面他会觉得他这辈子的价值足够了，他觉得这辈子值了，他也希望说能够就有这样的一个模式，然后能够让其他我啊，当然这个事情我之后因为我自己有再去做一个研究，我发现原来我们有很多的志工伙伴们看到这样的一个方式，也会纷纷想要去效法。嗯，呀，生前告别式。对，生前告别式。其实生前告别式不要去局限于说哦，我今天告别式就是要有一个灵堂，有一个什么什么的哦。其实它是一个很简单，就是说，如果你今天想要在哦，我离开之前，我可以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的，然后我自己可以去跟我的亲朋好友，跟我最爱的人，或者是他即使一个很简单的床边的陪伴都好。对，是哇，这真的就是呼吁这个安宁这一件事情真的很重要，所有的阶段都是自己做主，是而且很有尊严。那我想请教吴医师，是不是也有很让你印象深刻的感人故事？哦，就其实都有啦，因为毕竟在安宁照顾哈，那时候进去学习，现在十几年。那其实我们安宁照顾的状况，大概从我们像我们基隆长庚安宁病房，从最年轻到14岁的孩子。我们送过14岁的孩子离开，那到100多岁高龄啊，到100岁高龄，他就是无疾而终嘛。那只是说他在走之前会有一些痛苦，我们把他带到安宁照顾中哈。那也是有很多的病人是在安宁先一开始在很状况很不好，然后到安宁照顾状况，反而他状况是变好，后面是在居家，然后在居家让我们陪伴他非常非常的久，所以说这个都是非常有感动的。那其实有些像佩文所讲的，看到那个结婚那个，有一次就是这样，有一次这样的。那有一次是家属急着要找人证婚，对，证婚，哎，家属要急着找人证婚，他直接找人证，他没有，就是前妻跟前夫，就前夫是病友，那前妻跟他又回来照顾他，后面他们一直找的人要人照顾，可是要人证婚，最后面是你证婚，哎，我就去证婚去了，我跑去证婚，因为那时候已经没有人，临时没有人，我直接就去证婚。那其实他证婚完，那个前妻亲吻完新娘，我后来叫说您可以亲吻您的新郎了哈，现在不是亲吻新娘，是亲吻新郎，新郎躺在床上，那亲完之后就走了，一抹微笑，然后就血压就掉下来，那当天下午就离开了，那是有这样子。那像其他嘛，像有些有趣的，像我们也是有时候会看得到一些人哈，他在临终前他的发放出他人性的光辉，这才是真的是让人赞叹啊。像我有遇到，像有一个阿公哦，他的身体是多重的癌症，那他反而是他反而很稳定的，他把所有人照过来，叫家有亲属叫过来，一个跟他道别。哎，他很清楚，从他的儿子、媳妇、女儿，就意识很清楚的时候。对对，他很清楚。其实他的很清楚，而且他是我觉得他也是启发我很多，因为他反而教过我怎么样去安慰自己一个病人的心灵。我问他你为什么可以那么平静？他教我他怎么让他自己那么平静。哎，他教过我很多的方法，是怎么样这个状况下，他反而教我人到这个状况下你要怎么去面对。你要怎么去面对这个人生？那为什么你会觉得满足？为什么？他说，我问他说，为什么你都不会惊慌？因为他说，因为我做怎么样怎样，所以我觉得很满足。当你要记住，当你要这样子的时候，你就不会，以后你就不会惊慌。所以有时候很多时候反而不是我在教病人做什么，是病人在教我做什么。所以那有时候不是我在安慰他们做什么，是他们在安慰我。有时候是他们在安慰我。那有时候像这样，当然也有遇到说，像有的病人是他完全就是像一来，然后就是吵着要安乐死啊，干什么干什么的，他就是很焦虑嘛。因为其实很多时候这样的安乐死可以吗？安乐死台湾不可以。可是很多时候太痛苦了。他为什么想要做这种事？其实我们仔细跟他聊过，是因为他对死亡前面他很害怕，他会过世，他很害怕他过世前的那个痛苦太大，所以他希望
问医生说你可不可以帮我打打针，赶快让我走，我就不用去面对这些。所以很多人其实他在喊着我要去死我要去死的时候，其实大家要想到说，他其实他发出的不是说他真的想去死，他其实他是丢出一个求救的信号，嗯，他说我很害怕，请你要来帮帮我，嗯，哦，很多人，所以说很多的人他遇到的时候，他喊这句话的时候，其实也不是在赌气，他也不是在生气，他也不是说死意坚定，没有，他其实他想要告诉大家的事情是，请你帮帮我，我真的很害怕，我非常的害怕，我要面对这一切。所以我们后来因为那个先生他只有一个太太，那太太所以说他的情，就是说他太太也要去承受他这些压力是非常的大，所以我们那时候是把他送进了安宁病房，就是大家也一起帮助他，哦，除了照顾他的症状，其实他症状照顾是轻微的，他最重要的是他的情感，嗯，他的情绪要怎么去克服，让他就不要去担忧，让他太太才能疏解。所以后来那先生就是这样，他想想说，对哦，那我为什么要选这条路？所以他后来是选择在一个所谓我们后来在居家，后来他就跟着他太太回到家里面，那后面他就也是最近啊，就很安安稳稳。后来他太太打电话，有一天，他就趁着他太太在做家事的时候，他就溜了。他说，他就趁他太太就走掉了。他就躺在床上，然后趁他太太就在那边做家事的时候，哦，然后回来，然后一早醒过来，他就看到他，然后他就离开了。所以说是过程中非常的平稳，是哦，所以。这个就是一些，所以我们就说我们在做照顾上面的话，其实做安宁，其实就像局长也常常跟我们分享，最重要不是在照顾病人而已，因为你照顾一个人家安宁这样的一个人，其实就是在照顾他全家的人，是真的，哦，这个真的，这就是安宁缓和医疗他最终的目的，对。那我要请教局长，要怎么样去获得相关的协助呢？嗯，好，不过我再讲一次，好，就是没有，不是说我只要听完今天的节目一个小时我就会咻一下就离开，我们还是有很多工作要做，所以我们确保自己的健康，该做的健康筛检，该打的疫苗都还是要，然后我们才可以健康的活到最后一刻，但是要活到最后一刻之前，要趁我们还可以做决定的时候做决定，嗯，那刚才其实今天提到两个很重要的事情，一个是安宁缓和医疗，就是如果是那个末期，不管做不做相关的处置，装不装机器，我都很短的时间就会走掉那种，我自己就可以做决定，嗯，就可以不用经过这么复杂的諮商讨论的过程，那这个就是拿安宁缓和医疗的意愿书就可以来签署，那不管是在我们的每一家卫生所，或是每一家医院，或甚至在网络上都可以拿得到这个安宁缓和医疗的意愿书，然后签完之后，然后找见证人做见证，然后交给这些医疗院所，或者是寄到他上面指定的住址。那这个在我以后遇到末期疾病讲是不管怎么治都不会多几个月的时间，这样的状况下，我就可以在最后的时候不要装上机器，不要做心肺复苏术。可是我们今天更进阶的讨论是这个预立医疗照护諮商做预立医疗决定，如果我面对的是那种不可逆转的昏迷、植物人，或者是极重度的失智，或者是一些痛苦难以忍受，已经试过各种方法还是进展的一些疾病，通常是一些罕见疾病等等这些的时候，我希望我不要靠着维持生命治疗或人工营养流体喂养再去拖一段时间，这种要经过一段时间的讨论，要跟我们这么有经验的医师、护理师讲了很多的故事，然后我 每次讨论的时候都说我一定到时候遇到了就可以自然而走掉，那其实没那么容易，有很多的功课要做，有很多家属的情感要先讨论，这时候打去医院，然后打电话预约，然后把家属找来，那医院的那个联络的同仁，有的是社工师，有的是护理师，会先跟你瞧好你那一天在几点，然后我先给你一些资料你看一看，然后你带着这些资料来，然后带着你的家人来，然后我们就来讨论以后在这样的状况下要或不要，经过3到6个月不会醒过来，我要或不要3到6个月之后再继续下去。那这个我们有基隆已经有几个院所开始做这样子的预立医疗照护諮商，那包括我们今天主要的是我们基隆长庚医院，基隆长庚医院是我们基隆的预立医疗照护諮商的一个推广的医院，它被我们卫生局还有卫生福利部医师师委托，那他们有带领大家做这件事情的角色。那除了那个基隆长庚医院之外，布立基隆医院，
然后矿工医院，还有我们有一家诊所在佑仁诊所，这是我们目前有四家医疗院所有做这一个照顾的服务模式。那打电话去这些医院去问，然后做预约，临时冲去没有办法，因为他们要瞧出一个医师、护理师跟社工师好好的跟你谈不行，所以要预约时间，然后给你资料让你先念，然后过去。那如果是特定的条件，然后就是低收入户啊、重大伤病住院的时候等等，现在开始有一些给付。那如果没有，那就有一些依照我们审定过的费用的自费，那这个也会在他们预约的过程中去做讨论。那这四家医疗院所，那尤其是医院，然后因为政府有开始试着说，这实在是很花时间、很花人力，但是也还蛮花钱的，所以这个如果能够有一些条件的时候，政府会去补助。那今年下半年慢慢推出，我们会期待我们这些医院遇到以后，例如重大伤病去住院的时候，是不是也可以有这些补助的案子可以陆续出来。目前一种是自费，另外一种就是如果我是低收入户、中低收入户，就有一些补助的条件这样子。那所以自己就可以签的是安宁的意愿书，那透过諮商可以去做决定的是预立医疗照护諮商、预立医疗决定，就是这四家医院或诊所。那如果忘记了，就上卫福部的网页或基隆市卫生局的网页去查。那或者是记得今天就是基隆长庚医院有帮我们做这个宣导，打去基隆长庚医院问，不管是去基隆长庚医院接受这个諮商，或者说他帮你推荐在你家附近的医疗院所也都可以这样子。是，今天真的非常谢谢三位来宾有带我们了解要做全面的健康身心灵规划外，还有我们的安宁缓和医疗，还有预立医疗照护諮商的重要性，也听到了非常多感人的故事。希望呢，看到节目的观众朋友其实可以把这样的观念知识一起带给我们的家人、我们的好朋友，我们一起努力为亲人创造一个更有品质、更有尊严的生活。我们下次见，拜拜。